学校整整三年相处之中，无话不谈，我难忘你教我看董翠瑞，你记得我教你看胡兰，董翠瑞为人民粉身碎骨，刘胡兰为祖国把热血流干，咱看了一遍又一遍，你南北颠来我湖北全，我也曾感动你流过眼泪，你也曾写诗词贴在窗边，咱两个保定有共同之愿，要决心做一个优质青年。你说过当教干啥就干啥，绝不能挑肥拣瘦讲价钱，你说的话你讲的话你一字一句全忘完，想想烈士比比赞，有什么苦来怕什么难，你要远走你就走，我坚决在农村。